哥们儿，你的意思是把这3个零件全卖了是吧？南血没事分的，咱不缺的东西。哇，兄弟们，说一下吧，就是说这个所有的箱子，你想出1个成品还是出2个成品？都行吧。峰哥说，那你先说你想要啥吧，兄弟。峰哥，我那个柿子中插个王刺，1个王刺啊，能不能再加一个宝葫芦？就不要皮肤，就一个宝葫芦。1个王刺加1个宝葫芦是吧？相当于2组6、4、8。你想出1个还是出2个？2个吧，峰哥，我这号还是挺欧的。不是兄弟，你自己说2个。那行，没事，峰哥，一分不补也没问题。等会儿，整个活。你给我整啥活啊，兄弟？分个王者 COP 啊，别，那王者 COP 怎么分？能分吗？你搜一下那个零件357，还有那重达。你还有1把没合？不是哥哥，你知道有多少人想要还有重达是吧？还有蔡文昭好像还有。重达也1把。蔡文昭还有是吧？我操！对。哥们儿，你的意思是把这3个零件全卖了是吧？南血没事分的，咱不缺的东西。哇，兄弟们，你这让没有的哥们儿听见了，得后牙槽咬碎了呀，哥哥。我操，兄弟们，这要卖了，我操，兄弟们，我罪过就大了。这个立马得毙了，兄弟。这我要是封了直播间，得骂我3天，真的3天。直播间最少得骂我3天，兄弟们，我要把这零件全卖了，直播间最少得骂我3天。这个不能卖呀！别卖，哥们儿，别卖，这个不是节目啊！谢谢你能让我合成一次王者 COP 的机会，好吧？感谢哥们儿啊！卖1个零件可以，卖个蔡文昭，卖1个，再给哥们儿来个蔡文昭，这啥也没干，上来合个王者，合个重达，合个角色呀！哎呦，3把王者 COP 了，屌爆了 ！OK， 兄弟啊，那这样吧，咱也不难为你，就1个成品吧，好吧？毕竟相对也挺质量嘛，就1个成品。先开个81式战龙，我看一下今天能不能出个成品81式战龙，兄弟们，一个没了。这宁霄肯定出不了，兄弟们呀，开宁霄不出的。先把不能出的箱子先给它开了，兄弟们。这个角色只有70来个，我觉得出成品的概率真的几乎微乎其微，兄弟们。是啊，还有80个蔡文昭，我们前脚刚合了个蔡文昭，你们的后脚当个成品吧。那你就有点不礼貌了，那你就太不礼貌了，蔡文昭啊。没有44个零件，我先下一个8个驱魔8个就别想了啊，8个就别想了，兄弟们呀，确实没什么好想的。来吧，咱们看一下下面这些零零散散的职业选手的皮肤啊。第一个零准，好1个碎片。第2个孤狼，我操 ，COP 宝箱来6个 COP 宝箱怎么说？4个、5个、9个碎片，6个箱子出9个碎片也是蛮值的，兄弟们。巴雷特枪梁来，哎呦漂亮，哎呀不的。然后无影出击，讲实话，这个箱子出成品的概率也低，兄弟们。反正我从15年玩到现在，我从来没有见过任何一把成品的无影战斧或者无影的这个手电筒手枪，兄弟们，对，从来没见过。所以说这个箱子我完全不抱任何希望它会出，兄弟们。它比王者爆率还低，我感觉。我操，王者我都出过成品，王者之破、王者之路哪个我连王力我都出过成品，但是无影战斧、无影手枪我是从来没出过成品，兄弟们。OK 了，咱们再看看下面还有哪些箱子爆率不是特别高的哈，9个毁灭EP 宝箱。OK， 一个 SV 的命中图标。OK 了，现在压力就要给到我了，兄弟们。这些宝箱爆率都是还蛮可观的。是吧？这些箱子我操，兄弟们，先来个青龙吧。这些排位箱我们就火速秒了吧，兄弟们，好吧？即使怕他出，那也得秒啊。正所谓印证了一句话：天要下雨，娘要嫁人，对不对？对呀，他该来的就会来，不该来的他肯定不会来，兄弟们。没错。OK， 目前没亮，兄弟们再开一下虎啸金甲宝箱，兄弟们。这个枪的爆率还是这玩意儿我都爆过不知道多少把成品了都。是啊。看一下9离之灭是一把那个连狙，个人那个狙战中我最怕就遇到这个东西，我觉得这个东西太恶心了，兄弟们。他打不死你，他会挨你碰你一枪，我他妈恶心你，兄弟们。点你一下你动不了。OK， 红之命新出的手枪。OK 也。我操！你吓死我了！你没出呗？你出个挂件，你这么还出个挂件？你拿的红光之命，这好像是那个双层鹰爪是吧？对。哎 ，OK， 稳了。好，等会儿，好像不太稳。蓝之蜜不怕他。OK， 没出，还有一个山海，就剩3个大头了。这3个箱子的爆率一个比一个高。哥们儿，你有孟获吗？没有峰哥。没有，那有我了，兄弟们，来直接全开吧啊！没有的话直接全开，兄弟们，就怕你有，你有了那着了，兄弟们，有了还有200多个箱子，我操，那真得着了，兄弟们，真出了。来吧，看一下 KSG 孟获能不能出个成品啊？孟获肯定是没了。没有，秒了！我不相信不连是今天卡我，兄弟。
他今天个卡包我吃，兄弟，我吃5斤，兄弟， OK，最后5个了，兄弟，可能要找啊，全干一波吧，好吧？看一下80个王爷宝箱能出多少个王爷碎片啊？67、18、19，哇，19个还可以啊！哦，19个，咱讲就是，哦，他碎片应该在银行上，兄弟们呀，再全干一波吧，再全干一波，箱子还是比较多的，留120个是对的，兄弟们，1个、2个、3个、4个、5个、6个、7个、8个、9个9个还没数完呢。这还用5个开吗？我操，这，这还用号主指挥交通吗？不是理论说不应该是最后几十箱才有可能出成品吗？啊！你中途就钻出来了，有点不太礼貌啊！我操，你太过分了！你连招呼都不打你就出来了。恭喜哥们儿，成品王进手雷拿下，手雷的话是93，不连式也能合成，那就恭喜哥们儿喜提第2个王进手雷加不连式孟获，然后恭喜哥们儿再合成一个王者之一。刚刚说是想要一个宝葫芦加一个王四对吧？对，峰哥。哦，王室也没批，王破也没批，王鑫也没批，王银也没批，都没批，王神也没批，王神带皮可太棒了，王神音效卡，我真的王神带皮，兄弟们，那手感太好了，兄弟们，王神太牛逼了，兄弟们，我讲实话，今天晚上兄弟们记得提醒我玩一把王神啊，各位，昨天晚上说要打一把王晨来着，结果王晨嘛忘了，兄弟们没玩上，兄弟们再来一发，绝对够了，好够的呀，那就恭喜哥们儿喜提王者之刺，你王室手雷啥时候拉呀？有峰哥，感谢峰哥送的狮子钟啊，你至尊套了，你就已经有了吗，兄弟？应该是有了。我看看啊，哦，哥们还真有，这个 OK 了，兄弟们亮了，恭喜哥们直接喜提世至尊，来吧，还有一个活儿，你是要一个 M4是吧？不要皮肤，对吧？是峰哥，我操，不是充多了，峰哥你怎么又充了个328呀？我以为你充的是50，我就没拦你。哎呀，那是我故意的，我给哥们格局呢，兄弟们。我说呢，是4个吧？我刚记得好像听是4个，是4个，没错。够了。你有 C4 皮肤吗？没有。我操，都2025年了，到底谁还没有 C4 皮啊？来，恭喜哥们喜提力拔山河。你兄弟，你不是说你有3个吗？你是不是你那张卡自己领的开了？我应该是有3个呀。你有个屁呀！我给你开了4个，4加2等于6，6加1等于7。对，所以说你只有2个呀，铁铁。对，可能我记错了，峰哥。唉，峰哥不用补了，补多了，峰哥。2个，给你整了吧，给你整了吧，好吧。最后一个狐狸乾坤。哎呀，世至尊的大边框给哥们先来一套，然后王者之神的神至尊再来一套，然后葫芦娃的 C4 皮再给哥们来一个。